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饮食周报频道。今天我们要谈一个很重要的话题，警惕5大营养缺乏警讯，别等到太晚。您是否曾经感到疲惫不堪、缺乏能量，或者皮肤不够健康？这些都可能是由于营养缺乏所导致的，这也是今天我们所要探讨的问题。事实上，营养缺乏是现代人所面临的一个严重问题。我们可能因为忙碌的生活而无法得到足够的营养，或者因为不健康的饮食习惯而导致身体出现问题。我曾经和一位朋友聊天，他告诉我，他从小到大都很喜欢吃素食，尤其是炸物和甜点，他觉得这些东西都很好吃，所以从来不考虑营养价值。但是最近他发现他的皮肤变得很差，而且经常感到疲惫不堪。他去看了医生，医生告诉他，他缺乏维生素 B、C 和铁，这是由于他长期不健康的饮食习惯所导致的。这不仅是个人问题，也是一个社会问题。许多人忙于工作和生活，没有时间关注自己的饮食习惯，很容易出现营养缺乏问题。因此，我们需要更多的知识和信息，以便为自己和家人提供更健康的饮食。在这个视频中，我们将分享5大营养缺乏警讯，并提供相应的解决方案。我们将告诉你如何从饮食中获取足够的营养，以保持身体健康和精神愉悦。维生素 D， 你可能不知道，维生素 D 不仅有助于骨骼健康，还有其他重要的作用。现在让我们来看看维生素 D 缺乏会对身体产生什么影响。首先，维生素 D 缺乏会导致骨质疏松，这意味着骨骼变得脆弱，容易断裂。年轻人可能认为这只会影响老年人，但实际上，缺乏维生素 D 的年轻人也可能会受到影响。除此之外，缺乏维生素 D 还会导致免疫力下降，这意味着你的身体会更容易感染疾病。现在您可能在想，哎呀，我该怎么检测自己是否缺乏维生素 D 呢？其实，最准确的方法是进行骨密度测试。这种测试可以帮助医生确定您的骨骼健康状况，并确定您是否缺乏维生素 D。但是，如果您还没有进行过此类测试，有几个简单的方法可以帮助您大致了解自己是否有可能缺乏维生素 D。例如，如果您经常感到疲倦或没精神，这可能是维生素 D 缺乏的一个警讯。多晒太阳的注意事项。现在您可能会问，那该怎么增加维生素 D 呢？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多晒太阳，但是有几点需要注意。首先，选择适当的时间进行晒太阳，最好的时间是早上7点至上午9点，这样可以减少晒伤的风险。其次，不要使用防晒霜，因为它们可以阻止维生素 D 的合成。最后，避免晒伤，因为晒伤会增加您患皮肤癌的风险。维生素 D 食物的推荐，除了晒太阳外，您还可以通过饮食方式增加维生素 D 的摄取量。一些含有丰富维生素 D 的食物包括鲑鱼和鸡蛋。鲑鱼不仅含有维生素 D， 还含有丰富的 Omega-3 脂肪酸，这是一种对心脏健康非常有益的物质。另外，鸡蛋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，尤其是蛋黄，因为它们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D。现在您已经知道维生素 D 的重要性以及如何增加维生素 D 的摄取量了。希望这些提示能够帮助您保持身体健康。维生素 B12， 你是否有过头晕或记忆力下降的经验？这可能是因为你的身体缺乏维生素 B12。维生素 B12 对于制造红血球及维持神经系统的健康都非常重要。如果你的身体缺乏维生素 B12， 你可能会感到疲劳，甚至是贫血。同时，它也可能会影响你的神经系统，导致记忆力下降、注意力不集中等问题。检测维生素 B12 缺乏的最好方法是进行血液检查。如果你觉得自己有维生素 B12 缺乏的症状，最好咨询一位医生，并进行相应的检查。维生素 B12 主要存在于动物性食品中，如肉类、鱼类、蛋类和奶类。如果你是素食主义者或是不吃这些食品的人，
你可以通过吃一些经过加工的素食产品或是补充剂获取维生素 B12。如果你确定自己缺乏维生素 B12，最好的方法是选择口服维生素 B12 补充剂或口服综合维生素 B 群补充剂。这些补充剂可以在药店或健康食品店中购买，但请确保你选择的补充剂来源可靠。现在来谈一下维生素 B12 补充的注意事项。补充维生素 B12 的时候，要注意补充剂的剂量和用法，最好遵从补充剂上的使用指示或根据医生或营养师的建议使用。此外，如果您正在服用任何处方药物或怀孕，应先咨询医生的建议，以避免可能的交互作用或副作用。维生素 C， 首先，让我们看看维生素 C 缺乏的影响。维生素 C 是一种重要的营养素，缺乏它会对身体产生多种负面影响，牙龈出血、免疫力下降、疲劳感、贫血和关节疼痛都是常见的维生素 C 缺乏症状。如果你发现自己经常牙龈出血，感到疲劳或经常生病，那么你可能需要注意维生素 C 摄入量是否足够。那么，哪些水果和蔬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呢？橙色或红色水果和蔬菜，例如橙子、柑橘类、红椒、草莓等，以及绿色蔬菜，例如菠菜、羽衣甘蓝、花椰菜等，都是很好的维生素 C 来源。在日常生活中多吃这些食物，有助于确保你的维生素 C 摄入量足够。如果你发现自己的维生素 C 摄入量不足，那么补充维生素 C 就是一个好方法。市面上有很多不同种类的维生素 C 补充品，包括锭剂、胶囊、口服液等等，选择一个品牌信誉好、含有足够维生素 C 的补充品，同时注意剂量，不要过量使用。最后，让我们来谈谈一些维生素 C 补充的注意事项。首先，补充时应该适量使用，不要过量。过量补充可能会导致腹泻、恶心和胃痛等不良反应。如果您有不良反应或不适，应立即停止使用并就医。补充维生素 C 并不能取代均衡饮食，因此人应在饮食中摄取足够的维生素 C。最后，对于一些特殊人群，例如孕妇、哺乳期妇女、老人、患有疾病的人等，应该在医生指导下使用补充品。铁，对于那些经常感到疲劳或头痛的年轻观众来说，这可是一个非常实用的议题。现在让我们进入正题，开始谈论铁缺乏的影响。铁缺乏可导致贫血，也就是血红素水平过低，这意味着你的身体无法获得足够的氧气，导致你感到疲劳、头痛、失眠等问题。铁缺乏还可能会影响免疫系统，使你更容易感染疾病。但是别担心，我们可以通过饮食获得足够的铁质。富含铁质的食物包括红肉、家禽、鱼类、贝类、豆类、坚果、绿叶蔬菜等，其中红肉和家禽是最好的铁来源，而植物性食品中的铁质含量较低，但可通过饮食搭配增加吸收率。当然，如何增加铁的吸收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搭配食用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，如柑橘、番茄、草莓等，可增加植物性食品中铁的吸收率。同时，搭配富含蛋白质的食品，如牛奶、鸡蛋、豆腐等，也可促进铁的吸收。如果饮食无法提供足够的铁质，那么铁补充品也是一个选择。铁补充品包括铁质片、铁质胶囊等，但是建议在医生或营养师的指导下使用，因为高剂量的铁补充品可能导致不良反应，如便秘、腹泻等。铁补充品最好在饭后服用，避免空腹服用导致胃部不适。同时，避免与含有咖啡因或钙质的食品一起食用，因为这些物质会降低铁的吸收率。在使用铁补充品期间，如果出现不良反应，应立即停止使用并咨询医生或营养师。钙，让我们先来了解一下钙对我们身体的重要性。钙是人体内不可或缺的一种矿物质，它对我们的健康起着重要作用，尤其是对我们的骨骼和牙齿发育至关重要。此外，钙还可以帮助肌肉和神经的正常运作，
维持正常的心跳节奏和帮助血液凝固。如果我们的身体缺乏钙，会对我们的健康产生严重的影响。接下来，让我们看看钙缺乏对我们的身体产生的影响。缺乏钙会对我们的骨骼和牙齿造成严重的影响，可能导致骨质疏松症和牙齿问题。此外，钙缺乏还可能导致肌肉抽搐、疲劳和注意力不集中等问题。为了避免钙缺乏，我们需要摄取足够的钙质。这里有一些食物推荐，可以让您轻松摄取足够的钙质：牛奶、乳制品、豆腐、坚果、绿色蔬菜等。这些食物非常容易得到，同时它们也很美味。现在，让我们谈谈钙的吸收和运用。事实上，我们食用的所有钙都不会被完全吸收，只有约 30% 左右会被人体吸收。钙的吸收需要维生素 D 的帮助，这就是为什么在缺乏维生素 D 的情况下，即使摄取足够的钙，我们的身体也无法充分利用它。钙补充品可以是口服补充品，也可以是注射剂。如果您需要钙补充品，您应该咨询您的医生或营养师的建议，以确定您需要的钙补充量和哪种钙补充品最适合您。在选择钙补充品时，请注意以下事项。钙补充品的成分，请确保钙补充品的成分清楚明确，选择含有碳酸钙或柠檬酸钙等高吸收率钙的产品。剂量，确定您所选择的钙补充品的剂量和每日摄入量是否符合您的需求。不同年龄段和性别的人所需要的钙补充量不同。品牌信誉，选择信誉良好的品牌，以确保您购买的产品质量可靠。购买途径，购买钙补充品时，请选择正规渠道，避免购买假冒或不合格的产品。当你看完我们的影片之后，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或者想要和我们分享你的经验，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，因为我们的目标就是为观众提供有用的营养和健康信息，帮助你们过得更健康、更快乐。如果你觉得我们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那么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。同时，如果你认为这个影片对你的朋友、家人或者任何你认为有需要的人有帮助，请无私的分享给他们。我们相信，只有当大家一起学习和分享，我们才能够共同成长，让生活变得更美好。最后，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